来看到苗栗县头份市有一名陈姓火锅店的业者，长期烟酒槟榔不离身，造成鼻塞过敏。到了晚上睡觉时，打鼾也异常大声，甚至还出现呼吸中止症，导致枕边人实在是忍无可忍，好几次都想要跟他分房睡。现在经过医师诊断，确认他是慢性下鼻甲增生肥厚，透过微创手术治疗，才顺利挽回了另外一半的心。就是这样的打鼾声，让结婚20多年的陈姓夫妻差点出现感情裂痕，想要分房睡。先生更因为长期鼻塞，必须要服用药物才能入睡，直到被吵得睡不着的妻子发现丈夫有呼吸中止症，才赶紧求助医师。很想打他，为什么？因为很大声，吵到我睡觉啊，蛮久的，那个真的就是会抓狂。你是打呼声音非常大，还有会影响到呼吸道睡眠中止症。医师表示，患者因为长期过敏、鼻塞，又长期抽烟、喝酒，导致双侧下鼻甲肥大，呼吸氧气不足，出现头昏脑胀、注意力难以集中、胸闷、头痛等症状，严重影响生活品质。透过新型的下鼻甲微创手术，成功获得改善。用微创的方式把这个鼻窦做收缩的动作，让呼吸更通畅。那病患在术后1周就明显改善。医师表示，新一代的微创手术伤口只有2到3公厘，是传统手术的1/10，同时保留鼻黏膜的功能。一般患者只要1天就可以恢复正常作息，也让原本生活变质的陈姓夫妻重拾美满幸福的家庭生活。记者张欣杰苗栗报道。